各位大家好，那接下来的议程是14点整在地零会议室的如何帮你不发射飞弹。DDS 作为一款用途广泛的协议，除了在交通医疗领域上出现，更被广泛的用在军事领域中。那这么重要的协议如果出现问题，那会发生什么事情呢？想必是有灾难级的后果。那这场议程我们就看讲者介绍他如何研究 DDS 协议，看他如何帮你不发射飞弹。让我们掌声欢迎来自 TX1 的讲者 ES。 大家午安。好，这个有声音。感谢 OMG 的开场。跟各位介绍一下我们这个主题，如刚刚介绍，就是怎么 让你不能发射飞弹。那我们这篇其实在之前有发表过一次，不过我们这次在 HITCON 我们决定释出一些我们之前在黑猫大会上不能讲的东西，以及我们最近获得的一些 insight。 那各位可能会发现说这个作者清单有点长，这是因为这个研究其实是很多人做的。对，那我 先容我介绍一下我自己。我是塔论彦，那我目前是在瑞控晚安，也就是 TX1 Networks 工作的漏洞研究员，也就是说我的工作就是找别人的漏洞。那我最近比较有在关注的范围，就像上面写的，我关注的范围可能像是一些逆向工程或是一些比较枯燥乏味的东西。那最近这一两年也有在开发各种模糊测试的手段。那我同时其实也有在一些其他的国内外研讨会发表过东西。好，那我们今天是讲一个叫 DDS 的协定，它的名字又叫 Data Distribution Service。 那我们应该要介绍一下它叫什么东西。有一句话说，从前地势空虚混沌，原名黑暗。我认为这是事实，因为在这个协定被发明以前，其实有很多场域他们有非常多的控制器跟感应器。那我们先解释一下，在一个场域里面，你可能接收到一些情报，例如说今天你的水塔满了，然后你的抽水马达会停止运作。那判断抽水马达有没有判断水塔有没有满这个东西，在这张图里面是右边的 control app。 那它的感应器，它的感应器左边的 sensor， 右边 control app 是决定说那个抽水马达要不要停，下面的 actuator 就是那个马达本身。那想象一下，假设你今天有10万颗水塔，那这会是一个很困难的问题，因为你的10万颗水塔，他们可能有同时开跟关的需求，或者是今天可能突然干旱了，你的水塔需要抽少一点，这会是一些问题。所以说DDS 其实是一个解决这个问题的方案。那这个方案其实常常被用在一些非常重要的关键基础设施当中，或者是你可能日常会用到的一些东西。对，那例如说你平常可能会遇到像吸尘器，或者是电塔，或者是红绿灯，这些其实都算是这个的范围。那后来就有人写了 DDS 这个协定。那实际上世界上除了 DDS 以外还有很多类似这种的，不过这套是目前活得最好的一套。那为什么让 DDS 成为一个独一无二的东西？是因为它的沟通其实需要订立一个明确的 schema， 那它称为 IDL， 有点像 Google 的 Proto Buff。 那另外一点有趣的事情是，我们专案这个协定其实是在1984年左右起草的，你可以去看 RFC， 那个 RFC 的号码非常的小。有趣的是我们团队里面一位研究人员，他爸就是写这个协定草稿的人，然后后来就是交给我们那个合作伙伴，就是他儿子继续写这个协定。对，所以这是一个有趣的插曲。那在 DDS 中最关键的就是它其实可以处理有型别的资料这件事情。那这些资料型别他们是以一个有点像 C 语言的方式来定定，称为 IDL。 如果你一开始看这个协定的话，你会觉得它可能长得像 NQTT， 因为它毕竟也是基于 Publish 跟 Subscribe Model。 那它里面又有像 Topic 这些东西，所以有点像 NQTT。 但最大的差别是DDS 允许你写出一些比较复杂的资料型别，
它甚至还有像 QoS 优先级控制等等的。再来就是它不是一个预先做好的协定，它是一个共通的标准，也有被做成函数库，所以它会被嵌入在其他的软体里面。那 DDS 它其实是一个叫 OMG 组织推出的一套标准，那这个组织它其实有推出其他的，例如像UML 应该就是他们推出的。那有许多的厂家他们也会多少依照这些标准去推出他们自己的实作，做成一个产品。那我们可以把这些实作做成一些分类，像我们上面有三张三个区域，一个叫做非常开源，叫做或许开源，那一个叫做没有开源。那非常开源就是指说这些专案他们是完全 open source， 你今天可以在其他地方抓到，然后重新编译一次，自己爆改，自己随便乱改一通一样可以用。那或许开源的是他可能有把一些像 header 的东西重新放出来，但他核心一样是处于闭源的状态，你不能改。那在没开源的状况下的话，他可能有放一些 binding， 也就是说你可能可以用一些其他的程式语言去操控它。但它的更多东西是就比左边或许开源还要少的。好，那我们前面讲了这么多，我们大概花了三分钟左右在讲。那你各位应该很想知道说哪里在用这个协定。首先这个协定其实被广泛的运用在运输行业里面。例如说像表面上我们画的其实有很多地方把它用在像控制铁路闭塞，或者是控制一些高速铁路本身的运转。那也有机场应该说有公司把它做成航班管理系统，并且成功的推给一些机场。例如像是右上角NavCavala 利用某公司的平台去改善他们的空中管理系统。那还有一些地方他们可能用来管理机场上跑道的一些灯，或是机场跑道本身的状况。那这些其实有真实的例子，例如说像 ProRail 就是一间在荷兰的铁路公司。他们为什么需要 DDS？ 是因为这个协定它可以做实时的资料运送，而且他们可以允许中间出一些错，毕竟它有一些重传的功能。那这个对于控制铁路闭塞是非常严重的事情。那还有一些像是航太，我们指的航太，比较多是指在太空的那一部分，在航空的部分可能就比较少一点。那在航太的部分的话，例如说像前阵子射上去的猎户座，它的控制系统其实就有一大部分是依靠 DDS。那右边你这个其实是太空总署某一个控制室，你其实在控制室里面看到的很多东西，他们也是依靠 DDS 去跑的。那像左边如果各位最近有发现的话，其实最近太空总署常常射火箭上去，那这些场域里面也有大量的感应器，这个数量有点大，所以使用这个协定其实也是蛮合理的。那还有一些比较常见的，例如说各位如果有开一些比较现代的车，例如说可能两年内出的车的话，你很可能平常开车你就正在开 DDS， 但你不知道。对，例如说像某些自驾车，它和 ECU 中间传资料，他们需要讲究实时性跟容错性，所以他们会用这个协定。那还有一些公开资讯，例如说像台湾的凌华科技和富士通他们最近有要做一个电动车平台，他们就是加在一起变成一个联盟，然后导入这个协定。那像右上角QNX Platform 其实也是使用凌华的产品。那在右下角的话ROS 这个作业系统其实是常被各位做在机器手背或机器人里面的系统。这个作业系统它其实后面也是用 DDS 来传输，只是它把这件事做得非常的抽象，所以你感觉不到。那这边其实还有一个案例，这是我们无意间 Google 到的。就是有一个 GE 的工程师，他跑去某个论坛发问说，我正在用某一版的 DDS， 然后我某件事情做不到，请问要怎么做？那我们后来看了一下，其实
GE Healthcare， 也就是 GE 的医疗产品，也是真的有用它。那在最后，其实我们一开始会看这个专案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发现有非常多的军火，非常多的军事应用，例如说像可能各位所知的神盾战斗系统，或一些雷达系统等等的，或甚至是某一国他们的军人在传电子邮件，也是用 DDS 在传。所以我们看到的其实就有像飞弹系统 C4ISR， 就是战场控制，或是一些战系，例如说我们其实知道有某一个炮塔它是用 DDS。 对，那我们应该要讲一下，就是我们在这个研究里面总共做了什么事情。我们在这个研究里面，我们一开始其实有做一些先行性评估，所以我们才知道说前面有很多东西用它。那我们就想说，如果 DDS 这个协定它的使用在世界上这么广泛的话，我们是不是能在里面找到一些问题？那我们后来去研究一下前六使用率的十座，也就是我们表面上列的这六项，它跟我们前面列的那个总表并不一样。我们针对这六个十座做了一些测试，对，我们想要知道这个十座是不是安全的。那我们要做这个研究之前，必须要先了解这个协定本身。那它的协定其实非常多页，而且这个东西非常的复杂，但容我慢慢的说明。大家由图可以看到，DDSI 这个协定其实，它被包在很多层后面。例如说，你看左边，它其实可以做很多层的扩充。那它其实也支援不同的型别定义，像左边其实就出现像 IDS。但我们后来决定，我们应该要把我们的研究专注在 DDS 的基础上面。因为从这张图，它的最下面是OSI layer 的比较低层，上面是比较高的层次。那我们很明显知道说，这个协定它其实是依靠 RTPS， 然后走在其他的介质上面。例如说，你今天假设是用车电脑的话，它可能根本不会走TCP 或 UDP/IP， 它可能会直接用两条线串起来，把它们的记忆体串在一起，然后直接用共享记忆体的模式，但后面一样走 RTPS。那如此的设计其实也容许 DDS 跑在各种不同的媒介上面，你今天可以甚至用两条线 串序列步传输，然后把 DDS 传过去。那各位其实常搞错的一点是，这个东西是叫 RTPS， 要注意它不是摄影机用的RTSP， 对。好，那 RTPS 它本身身为一个比较厚层的协定，它其实有一些特性让你在分析的时候比较好找。例如说它其实有一个固定的我找不到正确的词，所以我在此称之为 preamble。你只要看到它的开头是 RTPS 四个字，代表它就是正在用 RTPS 这个协定。当然它可能是包别的，但绝大多数时间他们是在包 DDS 的协定。那这个协定底下它其实可以有很多个端点正在连线，那每个端点会有一个独一无二的识别码。那它可以有很多我称之为频道，也就是说你可以有一条 RTPS， 但可能有100个人在讲不同可能有10000个人在讲100件不同的事情，他们会切成不同的 topic。 那连上去的每一个端点我们都称之为 participant。 那在 DDS 里面的话，它其实如果在上一张图有注意看的话，它其实会分成所谓的 submessage。 那Submessage 里面你又可以放一些不同的资料型别。我必须要澄清，就是这个东西我是直接从它的标准里面抄下来的。如果各位有仔细看的话，会发现它其实里面有打错一个字，这个错字在标准里面。那在这个里面它就是用它就是用这个field 去定义说它是哪一种型别。那在大部分 DDS 的东西里面，它其实会藏在linux15， 也就是 data 里面。然后我们就做了一些研究。我们一开始看得非常痛苦。这是因为有一套很好用的网络层分析器，用 Python 写的，叫 scapy。我发现 scapy 里面其实并没有任何可以拆 DDS 的东西。然后 wireshark 有，
但移植过去有点麻烦，毕竟它是用 C 写的。所以在我们想要对网路程做自动化的模糊测试，毕竟对一个这么麻烦的协定，你的直觉可能就是先直接丢进去模糊测试，也就是 fuzzing， 随便乱打一通再看看会出现什么东西。所以我们最后决定我们自己写了一个 scapy layer， 那它长得像这样。那这个 scapy layer 我们目前其实是有开源，而且这已经进到主线了，所以各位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载 scapy，然后随便录个 DDS 的包，可以回去拆。对，好，那我们先讲完了一些前置条件，我们来讲后面的。曾经有一句名言，我认为说得很好，就是对于每一个锁孔，永远都会有人，他可能试着要敲开这个锁，或是破坏这个锁，然后开这个门。那各位如果有发现我们前面要测试的其实是六个实作，如果有自己写程式的经验的话，肯定会对一个情景很熟悉，就是你今天要去看你在半年前或甚至一年前写的 code， 然后你在看的当下，你非常想要回到那个时间，然后把你自己给枪毙，因为你根本看不懂你在写什么东西。我们认为这非常属实，因为看自己也都很难的，那我们看别人的更难。所以我们一开始其实是没有进行大量的人工分析，但我们后来发现你要做模糊测试还是要对目标有一些了解，所以我们还是得看了一部分。但因为我们前面其实已经事先用 scapy 写了一个解析器，所以我们对它底层的协定其实有相当的了解。而且因为OCI 也就是Open Computing Initiative， 它其实有推出一个 DDS 的标准实作，这个实作又是开源的，所以我们可以比较好的去了解这个协定到底在干嘛。那我们在这个专案里面的测试，我们其实用了一些工具，例如说我们前面其实有讲到，我们有写一个 scapy layer， 我们有把它搭上我们自己做的 network based fuzzer。那我们在一些地方，我们用 AFLPP。那针对某一些比较麻烦的目标，我们采用 Unicorn 加 AFLPP 的方案。这听起来是一个很好的测试方案，对。但直到我们发现一件事情，就是最强的模糊测试其实并不是用工具，而是你靠直觉，去做出来的。因为我们在这时候，我们其实有能够发射跟其他东西，我们都有串起来。那它跑的时候，其实需要一点时间。再加上，你其实针对各个协定，你要如果有做过模糊测试的话，你要知道说，你要对一个专案做模糊测试，你必须把它串起来，然后去跑它。这中间可能需要大量的事物，所以比较直觉的方式是你可能在某一些比较无聊的时候，你就先手动测一下，这让我想起曾经有个笑话，就是曾经有人说我在用 BIN 逆向，但实际上就是有很多人他们会把一些比较私密的东西直接以整串自串的形式放在 binary 里面，所以你直接 string BIN， 你在某些比赛里面的速度可能会比 IDA Pro 还要快。对，所以我们后来发现说，我们只要看到 LEF 跟 Port 跟 IP 就照直觉随便乱改一通，反正乱改也不会让你的电脑烧起来。那我们做的事情，我们就是先 wireshark 抓包，然后把它丢进 Python， 乱改一通之后，再用 pongtors 随便乱送出去。那我们后来发现了一些恐怖的事情，于是我们有点被吓到。那比较意外的是，我们后来把这些问题回报之后，然后就拿到了一个 CISA advisory。对，当然这个 advisory 里面是包含很多个，很多个我们找到的问题，这个是其中一个。那为什么我们这个东西会有点严重？请容我慢慢说明。我们刚刚前面其实有提到一个关键字 PID Meta Traffic Unicast Locator。那这个东西在 DDS 协定里面，如果去翻规格书的话，它的大意就是说，你看到这个东西，你就会和你的 participant 说，你目前有哪些人可以连上去。所以今天有新的一个人连上来，就跟他讲这个东西。然后它就会连上去，但这个东西不用认证，所以听起来有点怪怪的，所以我们那时候发现的其实这个东西，
就是我们随便乱改，这是一个非常不好的示范。我们拿 Google DNS 做测试，然后它就会非常快速的对 Google DNS 喷发风暴。我们一开始以为这是个笑话，对，但我们后来发现有点严重。这是因为全部的协定都被影响。我们一开始以为说可能是某一个时座它写坏了，然后直到我们针对六个时座全部都试一试之后，才意识到说这个好像是协定等级的问题。这个问题是协定等级，是因为我们后来有翻规格书。这个协定其实允许在这个栏位里面写入任意的 IP， 那它不需要认证。但其实有个问题是，你一般在用 DDS 的时候，你的网络可能是一个封闭网，例如像这边测试的环境其实是我们在容器里面，那合理来说的话，我们应该把它限制在它只能发送到172.17.0.0斜线16之类的地方。但大部分的实作其实并没有做这个限制，所以导致于说我们其实可以用它来做一些流量放大攻击。不过我们比较喜欢称之为反射攻击，因为它的放大倍率并不可怕，它的放大倍率大概是8-36之间。这个要看各协定而定。那如果各位对于这个攻击有兴趣的话，可以看一下我们下面其实有一个 demo 影片可以供参考。那其实我们在回报这个的时候其实有点难以启齿，所以我们后来就找到了我们的vulnerability broker， 跟他说我们不小心把协定弄坏了，然后不停的跟他强调说你必须去找提出这个协定标准的人，也就是 ONG， 跟他说这件事情。那为什么有一些实作他们的放大倍率比较小？前面有提到说其实我们有跟一个厂商他们的人合作，他其实有解释一下说他其实在写这部分的时候，他认为 他其实有特别的小心，所以出现的就是标准里面没有说要做的事情，但他做的更小心的一点，所以导致他的那个实作放大倍率其实是最小的。那在这个里面其实有一些实作他们是完完全全的依照标准去做，那就导致他的放大倍率非常的大，对于这个是一个非常反直觉的事情。好，那我们应该来讲一下我们后面就是除了这些是怎么做模糊测试的。那我们在这个专案中其实意识到一件事情，就是你如果要做有效的模糊测试的话，其实有一句话你应该要谨记在心，就是请 bug 先请序列化。这是为什么？如果你拿 disclosure 加 CVE 两个字下去搜寻的话，你会发现就是人类基本上从1980-1990到2000-2010-2020，人类永远写不好一个良好的序列化跟反序列化器。你看 Java 跟 PHP 一直都在出错。所以我们决定说就打序列化，因为我们如果回去看前面的话，会发现在各协定里面，它如果要从 RTPS 解除 data 来的话，因为 data 里面是被序列化的 DDS 格式，所以它必须要做序列化跟反序列化这件事情。那其实要安全的在 C 或 CPP 里面做序列化跟反序列化是有点困难的。那你要怎么在这些实作里面轻松的找到这些序列化跟反序列化的位置？那你其实可以做一些事情，例如说我们前面有提到我们称之为 preamble 的东西，你其实可以直接找 RTPS 四个字，例如说像这边其实就有一个从 OpenDDS 拿出来的范例，你可以直接这样找到它，或是你可以找一些 header field 的名字，例如说像可能大写 data 之类的，或者是说因为这个协定它进来，就是像我们刚刚前面有秀它前面有一张表，那在实作上你一定会有一个很大 switch case，所以你可以找程式最复杂的那个点，那它很可能就是做这块的地方。那如果说你不想这样做的话，你或许也可以就是程式跑起来直接把它卡住，然后看它的 backtrace， 你这样就可以快速的找到它的位置在哪里。那我们也发生一个有趣的事情，就是我们看了六个实作，在 open source 的实作跟不是 open source 的实作里面，他们在这一块的处理其实都长得非常的像，就是像我们刚刚讲的，先找 preamble， 然后进去有一个超大的 switch case。如果你觉得一个范例不够的话，我们其实还有更多的范例，对，就发现每个都长得一样，所以这对我们来讲相对比较好处理。我们至少知道说在这些对应实作里面我们要打哪里。
好，所以你如果做完这些事情的时候，你最后会拿到一个长得像这样的 fuzzing harness。这个 harness 虽然做的不太正确，但它至少做了够多的事情，所以我们才会在这边跟大家发表这个东西。那有的人会问，你前面有一些目标是根本不开源的，那你要怎么办？所以我们其实做了一件事情，我们用 Unicorn Engine， 它其实是一套处理器模拟框架，我们把它结合 AFLPP， 所以我们其实可以达成对 binary 的任何一个地方加上，我必须要强调，加上任何一个状态机的状态做模糊测试。这其实是一个蛮强大的功能，但它其实也有一些反效果，是因为它原理上就比较慢，所以你其实要花蛮多时间去解决它的。那另外一个让我们有点意外的点是，很多这些实作他们其实需要用到像 XML， 因为其实有不少这些实作他们是用 XML 来做设定的。那我相信其实在其他的软体里面也会有这个问题。那像这些软体里面，他们其实做了一件事情，假设你用这些相依套件的话，我们建议就是你可能用别人的实战认证过有更新，要么就是自己重写一遍请很多人来测试，但我们测的实作他们不约而同的选择说用别人的，而且用十年前的版本，所以就会导致这样的状况发生，就是你可能今天写了一个坏掉的 XML 档进去，然后你的 RIP 就会被盖掉。那这边其实就是我们所有用模糊测试方式去找到的一些漏洞。第一页是我们那时候找到流量放大攻击的一栏，那目前其实大部分都修正了。那值得一提的是，ONG 其实会在下一版的 DDSI RTPS 里面修正这些问题。那其他的厂商他们要么就是有一些已经自己先违反了，因为你修这个东西其实要违反实作标准，所以他们其实先违反实作标准，然后把这个问题修好。那后面的有一些问题，如果各位有仔细看后面那一栏的话，你会想到一个问题，现在都2021斜线2022年了，你为什么还会发生这些问题？对，我也觉得非常的惊讶，所以我们来抓几个起来看一下。例如说，在 OCI 准 DDS 里面其实有个资源耗尽的问题，如果各位注意看箭头那个地方，会发现它变成一个天文数字，这其实是因为我们的发者，他原本把这个判定成一个 timeout， 但我们后来看了之后，是发现他会把记忆体吃完，那他在他这个实作里面，他会不停的，慢慢的去 malloc 一个一败的东西，而且他是用 for 回旋在做这件事情，那然后还把它清空，这个效率其实非常可怕的慢，但我们不懂为什么这件事情一开始会发生，他至少应该做个长度检查。那还有一个例子就是像我刚刚讲的，如果各位视力够好的话，会看到左边，这个是在某个闭源实作里面，你如果 XML 的栏位够长的话，会直接发挥 overflow 然后死掉，这个东西其实也不太该在现在发生，但像这种东西其实在我们测试的目标里面，它是属于逐系不及必载的状态，而且六大实作无一幸免。如果你想要看更多这个东西的话，你可以去找这个 ICSA 编号，你可以看到我们那时候 全部的列表。那比较不幸的是，至今这些漏洞并尚未完全修补，因为有一些像流量放大的东西有一些实作还没有修，那某一些厂商他们至今甚至就他们在我们研究的时候他就不读不回我们的揭露，所以他到现在还是有问题的状态。所以就是像刚刚说的，我们很不幸的在现在还是找到一些这种我们可能认为是上世纪的问题。但以总结来说的话，第一个是我们找到，我们至少让一些软体稍微安全一点点。第二个是我们至少在规范里面找到一些可能当初写的没有想到的问题。那我们刚刚也提到说有一些厂家他们已经先修正了。那在这些攻击奇迹里面，因为我们打的目标其实都是 Modern Linux， 他们的保护都是全开的，也就是说你如果要成功的用 DDS 的漏洞在人家电脑上面可能弹个小算盘的话，你其实会需要把多个漏洞组起来。对，
所以这也是为但这也导致说就是为什么我们大部分动都是 DOS 的原因，因为它对目标环境保护是全开的。可能一般人会想说，就是你这个只有 DOS， 那你可以有什么冲击？你 CVS 凭什么拿那么高？我们可以用几个 demo 来解释一下。假设你今天有一台车，因为车的加速跟减速其实两件事情。那你的车在做正常状况下，假设这是一台自驾车或是有辅助驾驶车，你的 ECU 会负责看有没有信号，有信号来就做刹车。那你同时会有 LiDAR 或是摄影机元件，那它会一直做一件事情，就是看路。那假设前面有障碍物的话，就叫 ECU 刹车；没有障碍物的话，就继续去看路。那假设你今天前面有障碍物，然后叫 ECU 做刹车。那因为你要意识到说这两件事情是同时进行的，也就是说他们有实时性的需求，他如果有一些 time drift 或是一些延误的话，你可能中间会有时间差。例如说我们假设选在他叫 ECU 做刹车的这时候，我们把其中一个 DDS 断点打掉，那他的讯息会永远到不了，所以他永远到不了刹车这件事情。所以你的车很可能就是他看到有障碍物，然后他明明就叫 ECU 做刹车，但他其实不会知道 ECU 那边的 DDS 已经被我们打坏，已经被我们打到烂掉了，所以你的车就永远刹不了车。那还有另外一种情境，就是我们刚刚前面提到的流量放大，这其实在我们环境里面有实践出来，这也会是个问题。今天你的车就是一样看到障碍物，然后叫 ECU 做刹车。但你想一下这个状况，假设我们疯狂的对你做流量放大，你的路由 或 switch 被塞满了，你会发生这个事情，就是你的通知的讯息可能花了非常久才到 ECU， 所以就可能导致说你的车已经撞爆了，然后你的 ECU 才知道要刹车。如果这个还不够的话，我们其实有一个 demo 可以解释这个事情。那在这个里面我们就用 Turtle Bot Free， 然后模拟了一台车，它上面其实有一个 sensor 会看前面有没有障碍物。那前面有两只可爱的小熊，我们一般会期待说这个车它看到熊会停。那如果左上角虽然这个解析度不太好，左上角被红色标起来的就是 ECU 的部分。那它看前面有没有障碍物，这个在图外面我们没有画出来。但如果各位想象一下，就是我们在车跑的时候，我们做这件事情，好，等他一下，车要跑。我们在车跑的时候，把他的通知那块打掉，那这个车就会很快乐的，把熊撞烂。对，这个如果在真实世界里面，会是一个蛮严重的问题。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会认为说，这些漏洞他们的冲击会非常高的原因，毕竟它的应用环境要求高度的real time。对，那再想一个，我们可以再想一个，接下来一个比较严重，而且各位可能在最近会非常可能会遇到的一个问题。这个架构其实是我们从公开资料已知的一个架构。这其实是某间巨大军火商他们所提出的战系控制系统。那这个战系是这样的，就是它可能有一个雷达，跟一个接上一个雷达，跟接上一个可能飞弹发射器，那它的雷达在看到东西的时候，可能会想办法，就是跟发射器说你应该射飞弹出去。当然在真实世界里面，这个中间会有人类操控。那依据我们公开资料判断的话，它很可能在每个端点上是用 DDS 来传资料的。那这张图是叙述说，左边有人射了一颗陆基的洲际飞弹，然后想要炸你家。那我们应该用这个战系去判断说，这个陆基飞弹被射出来了，那我们就要用各种陆基的反飞弹系统，把这个飞弹可能做 kinetic kill， 就是把它用动能打下来，不要让它炸掉我们家。那假设就是我们做了这件事情。我们瘫痪了你的网络，我们或许可能用一些流量放大的问题，或者是我们在一些关键的地方，瘫痪它的 real time 性，或甚至让它直接收不到，这会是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而且在真实世界中是不允许被发生的。对，所以依据
这个状况来说的话，我们的威胁模型分析会这样，会长这样。我们其实做了一些结论。第一个是我们常常会认为说，这些实作他们应该待在网络上的 control plane 里面，而且永远不在外面。但实务上，我们其实找到不少暴露在外面的节点。那在任何这个网络中攻下任何一个端点，就代表你的全境会沦陷。再来就是它的复杂性会让你可以做像资料窃取、横向移动这些好用的事情。因为这个事情对于这种 IPS 或等等防火墙来讲，其实是非常困难的。那我们想要来介绍一下，就是我们最近用我们对于全网路的可视能力，我们获得了一些 insight。在这之前，我们必须要解释一下，就是很多人他们其实会想这个问题，就是你要怎么安全的透过 internet 使用 DDS？ 例如说，我今天有两个电厂，然后我很穷，我没办法签 SD-WAN 这种东西，那。其实没有一致对于透过 internet 使用 DDS 的比较好的建议。那像 OCI 他们其实有给出一个 example code， 但它就是 example code 的地步，而且它其实就是给你一个看起来很像是工程师十分钟内写好的 Docker container， 而且我们拿去扫会发现它里面很多套件还是有洞的。这代表说其实大家并没有想好这件事，例如说可能用 protocol gateway 来做，或是一律推荐用 VPN。所以我们做这件事，就是我们用我们对于网络可视性，我们对于全球全部暴露的 DDS 做个扫描，所以我们得到了这张地图。那这张地图上面可以看到，其实应用的国家蛮多的，例如说在欧洲地区尤其是欧洲的中间美国的东岸跟西岸然后像南美甚至台湾或韩国日本其实也有。那我们在做这个计划的时候，其实有些难点。第一个是规格上没有指定 listen port， 所以我们必须去推算你常用的 port 是什么。那又有一些其他的问题，所以这个其实有天生测不准的问题，但我们尽量去处理它。那再来一些 gimmick， 是有些实作只会处理自家传来的风暴，这个其实我们也有做处理，而且我们成功的把它处理掉了。那我们根据这些资料，其实有拿到一些 insight， 因为其实我们这个扫描是持续有在做的。那它其实这些暴露端点有持续减少，因为我们这个研究是在去年年底第一次发布，那时候我们其实找到有大概350左右的暴露节点，那在八月，就今年八月的时候，这个数量其实被减到大约170左右。那你可以看到一些分布，例如说 fast RTPS 最多，这是因为 ROS2 预设是 fast RTPS， 那 ROS2 可能是最多人使用 DDS 的管道。那再来就是RTI Connects DDS， 这个也是蛮多人买的。那我们从这些资料量的变化其实还观察出第一个是从去年到现在，其实这个用量就是厂商占比的 trend 没有变化，但在下面以国家为占比的这个其实有巨幅的变化，例如说某些国家的暴露数它以一半的数量减少，对，我不确定是发生什么事，或许他们国家的 CISA 非常团结，对，但其他的是没有变，例如说中国暴露了最多，对。那容我们来做一些结论。我们认为在结论之前应该要跟大家讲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就是这个其实是在我们做这个研究的时候感到非常重要的。我们团队的某个成员曾经说，就是良好的软体漏洞修补过程是必须建立在完善的漏洞回报流程之上。这是为什么？因为其实在这个计划开始之前，我们有试着跟我们要被测试的厂商试着跟他们以透明方式合作，那有些厂商他们非常的友善，他们愿意协助我们研究他们的产品，甚至改他们自己产品的 code， 然后出一版给我们。但他们的目标就是让他们的产品变得更安全。那实务上这种开放性其实也体现出在他们的产品的安全性之上，他们产品其实是最安全的。那有一些是不太有用，就是有一些厂商我们用不同的管道去联络他，甚至找到他的洞然后再联络他。透过我们的 broker 或透过 CISA 这种组织去联络，他就从来不回复，他也不看，他到现在也不修。但我有一个感觉，就是我们应该试着把厂商纳入我们做研究跟做漏洞挖掘的过程，对，至少让厂商有些准备。那在此的话，我们高度赞扬 AD Link， 也就是凌华科技他们的勇敢跟真诚。好。那我们应该讲一些结论，对，
所以在我们这些研究的最后，我们其实有一些感想，就是第一个是我们已知 DDS 的应用在世界上目前其实已经十分磅礴，但我们认为它的安全性我们是写乃需加强，但我们认为这是非常糟糕的，它有些问题根本不应该在现代发生。另外一个是在任何协定下其实有发生过不少事情，例如说像 Intel 一直出现的预测执行问题，或是像今天 DDS 的问题，你的规格其实并不代表是神，有时候你照规格时做会有问题。那再来就是我们其实这个研究我们有试出一些工具，我们也有试出一些 open source code， 它其实已经有被接受到某一些专案的 master 里面，所以你可以载下来玩，像 Scapy 就有，那像 OSS fuzz 我们其实也有做出很多的整合，对，所以希望这些产品会变得更安全一些。好，那感谢各位来听这个演讲，如果有问题的话第一行是信箱，第二行是你可以在 Twitter 上找到我。好，那让我们掌声谢谢讲者带来的精彩演讲。好，那我们进入 Q&A 环节，那会场有听众有问题的吗？可以举手一下。好，那我自己有一些问题啦，那我想问一下 DDS 为什么 会用到 XML， 它是规格里面有说到会用吗？就是用它的理由是什么？我们在想这可能跟写这些 code 的人的年纪有关，就是毕竟这些年龄层他们可能比较成熟，所以他们会用一些他们比较熟悉的，例如像 XML， 像你可能找现代人他们来写可能会用 JSON 之类的。哦，理解。其实规格里面并没有强行指定要 XML。 是，了解。那我再一个问题是刚刚有提到说六个十座都长得差不多，那你们有去找为什么吗？我们在想是因为你如果照直觉来开发的话，找一下那张图。你如果照直觉来开发一个网络层应用的话，你今天东西透过把你的 listen gets 进来之后，你会这样处理其实是很正常的。对，所以他们其实在处理进来的那一块一开始是长得很像的，后面虽然长得非常的不一样，但这其实足够你找到足够让你找到一个比较好的测试目标。哦，所以是他的逻辑大致相同，只是细节不太一样这样子。对，了解。那我最后一个问题啦，就是刚刚讲到说没有 open source 的那些 DDS 你是怎么得到他们的实作的？我们先回到那张图。好，对，这个是一个有点危险的问题，讲不好可能会被告。对，有一些实作他们没有开源，但他们其实有开放一些 trial。所以你其实有两种方法，就是你要嘛就是想办法一直延长那个 trial， 要么就是跟那个厂商说我们想要测试你的产品，请他给你一张超长授权，超长时间的授权。是，理解。对，这些产品其实有些是他其实有试用版，或者你可以跟厂商合理的问。好，谢谢。哎，那会场还有会众想问问题吗？那没有的话，那我们最后再掌声感谢一下 ES。